每一天，牧师家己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2月初7，箴言16章28節安尼講：歪曲是非的人，世界製造紛爭；咬學話的人，互親密的朋友變面。三甲來祈禱，愛願無歪曲是非，世界製造紛爭的天父，願感謝你，主啊，你是聖潔公義的上帝，你是慈悲疼痛的天父。主啊，你的權柄遍滿全地，你的信實達到強衝，你的慈愛永遠直地。主啊，願來到你的面前，向你表達阮的心意，也向你獻上阮的懊惱甲感謝，因為你的恩奇妙。主啊，人的心常常滿是詭詐。人的嘴所出的也是歪曲。主啊，懇求你幫助阮，互阮有聖神的保守甲引帶，有智慧來分辨是非真假。也佇講話頂面來謹慎，因為歪曲是非的人，世界製造紛爭；咬學話的人，互親密的朋友變面。祈禱是奉主耶穌基督的聖名，阿們。耶穌聽你，賜你平安。